首先，让我们来一起看一下今日发生的热门事件。凶案频发，美国波特兰市凶杀案再创纪录。澳大利亚数千名快递员罢工，包裹进一步延迟。Jyoti Gondek 成为第一位担任卡尔加里市长的女性。列治文2022年3月起全面禁用一次性餐具。城市公园的克兰布鲁克海狸将被搬迁，但一些市民希望他们留下。新一季《中国好声音》收视创下历史新低。欢迎来到 SG 新闻空间站，今天是10月19日，星期二，我是 Ashley。热点资讯一站锁定，喜欢的朋友记得点赞关注，并开启小铃铛，才不会错过我们的精彩节目。首先为您播报头条新闻：凶案频发，美国波特兰市凶杀案再创纪录。据美联社当地时间18日晚报道，美国俄勒冈州波特兰市的凶杀案数量已经超过旧金山、纽约等超大城市，成为美国2021年度凶杀案最多的城市。截至今年9月底，波特兰市已经发生67起凶杀案，打破1987年的66起凶杀案的记录，这几乎相当于西雅图市凶案数量的2倍。与此同时，在过去的9个月里，波特兰市已经发生了约1000起枪击案，并造成了314人受伤的严重后果。对此，波特兰当地警方表示，有许多枪击事件与帮派斗殴和报复性杀戮有关，但这已经严重影响到了许多无辜的市民。从目前的情况来看，帮派分子的大规模枪战已经逐渐从城市郊区转移到了市中心地带，并且致死率也屡创新高。另据美国联邦调查局的数据，从2019年至今，波特兰市致命暴力案件以及枪杀案件的增长迅速加快，其增幅也达到了83%。如此可怕的数据与帮派的争夺密不可分。接下来是国际新闻：澳大利亚数千名快递员罢工，包裹进一步延迟。近日，澳大利亚快递员正在举行大规模罢工活动。有消息称，澳大利亚3大快递公司的数千名员工将于21日再度举行超大规模罢工行动，这将导致大量包裹再度延迟送达，并且尚无预计配送时间。据《每日邮报》报道称，南澳大利亚州阿德莱德市的3家大型快递公司将面临完全停摆。当地运输工人工会已经与这3家公司进行了超过6个月的协商谈判，但迟迟未能达成协议。该工会的目标是让运输员工获得更好的工作保障，并且希望公司能够限制合同工的使用，进而更好地保护在职员工的合理待遇。有知情人士透露，这3家公司在疫情爆发期间均获得了超额的营收，但是如此优异的业绩并没有换来对员工合理的福利待遇。在目前网上购物激增的澳大利亚，大量员工被迫超时加班，并且得不到应有的加班工资。如此一来，工会就不得不采取一些更激进的手段来再度确保工人的合法权益。下面为您播报家国新闻：Jyoti Gondek 成为第一位担任卡尔加里市长的女性。卡尔加里选出了首位女市长 Jyoti Gondek， 曾担任过1届议员、有城市规划背景的 Gondek 获得了45%的选票。Gondek 在他的胜选演讲中说：“作为你们的市长，我将以勇气、信念和谦卑来领导你们。当我们遇到未知的事情，面对无法预见的挑战时，我会在前进的每一步都陪伴着你们。”在感谢他的竞选团队、志愿者和家人的同时， Gondek 称赞他已故的父亲让他进入了公共服务领域。他说：“实际上，正是他在2003年为我做的未完成的社区服务，让我走到了今天这一步。我对塞瓦的关注，对他的服务，这就是他的全部遗产。”这位前3区议员的竞选纲领承诺包括采取包容性的方法提高经济恢复能力，建设绿色线作为气候环境恢复能力的一部分，解决市区振兴、住房和无家可归问题，以及为卡尔加里省争取公平交易。该市长将于10月25日星期一在市政厅宣誓就职。列治文2022年3月起全面禁用一次性餐具。近日，列治文市政府正式宣布，将于2022年3月起禁用一次性餐具。这项规定中包含塑料和保丽龙制的外卖包装盒、杯子、餐具以及塑料袋。
不过，市政府也承诺将会给予餐厅至少6个月的缓冲期，商家可以在此期间寻找替代的包装材料。而9月开始违反规定的商家将会被处以1000至1万加币的罚款。禁用塑料和保丽龙制的一次性餐具的这项政策，在2020年就已经在温哥华市内执行。列治文市政府当时考虑到本地商家文化和温哥华有所不同，因此延缓实施。不过，光是2020年，列治文市内的垃圾场就收了至少3500万个一次性包装盒。预计在这项政策推行后，每年将可以减少660吨的不可燃垃圾。城市公园的克兰布鲁克海狸将被搬迁，但一些市民希望他们留下。BC 省克兰布鲁克市将把一个城市公园里海狸一家的搬迁推迟到明年春天，但一些市民表示，工作人员忽略了确保海狸一家能留在原地的替代方案。今年春天，海狸在该市的 Idlewild 公园内的湖里建立了一座大坝。Stephanie 是2个学龄前儿童的母亲，她说她的孩子们注意到大坝一年四季都在变大，但最近她被提醒注意该市为了重新安置海狸而设置陷阱。然后她发起了一份请愿书，要求市政府考虑替代方案。请愿书称，在冬天搬迁海狸一家没有给海狸足够的时间寻找食物和建造新的小屋，并且该市拒绝与市民就此事进行合作。在周一的一份声明中说，该市的一位发言人表示，搬迁将推迟到明年春天，而且 Idlewild 湖不是海狸的传统自然栖息地。莱西说，这不是真实的。海狸是非常聪明的动物，它们不会在没有食物来源的地方建造小屋和水坝。他告诉 CBC 新闻 ，Idlewild 周围有大量的树木和植被，所以它是海狸的理想场所。最后为您播报娱乐新闻。新一季《中国好声音》收视创下历史新低。由浙江卫视出品的歌唱选秀节目《中国好声音》，自2012年首季播出后，就是音乐竞技类节目中的收视常胜军。不过，却在最新一季播出后口碑直线下滑。15日最后一集播出结束后，在豆瓣的评分也从第一季的7.9降到了4.5，甚至比评价最差的第8季还低了0.1分。中国好声音2021本来是节目迎来10周年的野心之作。据节目组表示，为了保证收视，将导师改成了8位，相较于往年也给了导师更多的舞台和戏份，这点也成了观众给予低评价的原因之一。他们认为，选秀节目的本质是选手和竞赛，而非给导师这些原本在华语乐坛就享有盛名的歌手炫技的场地。而这一季最终决赛采取了全国直播的形式，虽然没有进行修音等后期修饰，展示了参赛者原本的实力，不过也导致网友抨击最终结果难以服众。在直播中频频失误的选手，最后却获得了亚军，很难向观众证明这是真正的好声音。以上就是本次新闻的全部内容，感谢您的观看，这里是 SG 新闻空间站，我们明天见。